来看这个题组啊，这个如这个图所示啊，地球以椭圆轨道哈绕太阳以逆时针方向运行，太阳固定在椭圆的其中一个焦点上，哦，就是这个焦点。好，则哈第一小题，地球在图中何处的加速度量值最大？那加速度量值你就看什么呢？看它的万有力啊，哦，因为我们知道 F 哈是等于那个 r 平方之 g 大 M 小 m 嘛 ，F 等于 ma， 哦，事实上有个向量啊，我们现在是取大小，所以 a 的话事实上是等于 r 平方之 g 大 m 嘛，那 r 越小的话重力加速度，哦，实际上就是加速度了，啊，这个值也是等于重力加速度的。重力加速度等于那个物体的加速度，哦，加速度哪个地方最大呢？就是你的 r 越小的话，加速度就越大。所以在这里的话，加速度最大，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B。哦，这是第一小题。再我们看看呢，第二小题。他说某行星绕太阳周期哈是64年，某行星在64年。且此行星与太阳最近距离为4个天文单位，哦，这个 r 哈是等于最近距离是哈 r minima 是等于4个天文单位啊 ，cau 啦。则行星与太阳最远距离应该多少 ？m 的话应该多少？好，我们把这个行星的平均轨道半径把它算出来，好，轨道半径呢是 r 除以 r 一的3次方哦，这等于 t 除以 t 一的平方了。啊，这 r 一是一个 au 嘛，哦，就是太阳的平均轨道1/2。啊，太阳绕地，这是地球的平均轨道半径。啊，地球绕太阳一圈是1年，这也是一。哦，啊，这是64嘛。啊，所以我就晓得哈。所以 r 的3次方 ，r 的话就等于多少哈？等于64的3的20方了。哦，这是8的平方了啊，2/3。那8开3次方就是2，所以是2的4次方，所以是16，哦，是不是16？哦，啊，这个是平均轨道半径，这等于多少？这是等于2/r。近日点加上这个连日距，啊，这个等于多少呢？那我要求这个嘛，那所以我就知道哈 r 大 m 等于多少呢？这个乘过来是32，啊，减掉 r 小 m 是4 au， 所以是28 au， 所以答案是28 au， 那答案应该是选 B。哦，这个是第二小题啊。啊，再我们看这个第三小题。第三小题的话，他是问说哈，地球由土比点转到西点啊，它的速率如何变化？啊，由 B 到西的话哈，它的那个距离哈就越来越大，哦，距离越来越大的话，它的速率呢就越来越小，哦，我们根据呢等面积速率定律，哦，在这里的话，哦，它 r 比较小的话，所以扫过了弧长，单位时间扫过弧长要比较大，所以这里速率大，这里速率小，所以它速率呢逐渐变小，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A，哦，第三小题应该选 A。好，啊，就这样子。